如果有一天我动了情，可是我没有伤害任何人，我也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你会杀了我吗？应渊，从今往后，定要以你的母亲为戒，谁若犯戒，你也要亲手处置，这是你的职责，也是你的罪孽。我会杀了你。帝君，天兵处众将皆已到齐，正在院中等候。100遍，一个字也不能少。严旦，抄好了吗？你要是求本君帮忙的话，看在你忠心护主的份上，本君可以帮你抄10遍天条。方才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让你谨守天条，莫做出离经叛道之事。本君可真是想多了呀！以你的懒，再给你几万年也修不到上仙，连灵书笔都敢要，也不怕把牙给崩了。没规没矩，连个睡觉的样子都没有。做一粒偷笑八荒的心，碧落无趣到流泪的人间去，却以为常有四海的月，尘埃如洗，难过欢喜都轻易的忘记。你掠过了青丝缠入指尖，还沉迷于一瞬间花开的时息，偶尔兴起也泛愁绪，温柔捂住了一颗心，情不自禁的分一半出去。都怪时光风絮，红尘沙砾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平平万计，情之所起，只怕眼角泪滴，一次溶掉你美丽。我的痴情，我的誓约，一次看懂万物凋敝，而后归期都偏向你。望着你，是最近的远行，比苍生多一点爱你，但你为我离开你，像奔走在原地，云之缝隙不得涟漪，是最坏的事情。你掠过了青丝缠入指尖，也迷失在那些不堪一击。流水东去，往昔
九重天还真没有谁的字写的比你更丑。只怕眼角泪滴一次溶掉你背影。我的痴情，我的誓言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守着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前行。泪在沉香人静，尘埃落定，仍有期许。听闻良辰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。风凉半醒，冰声一地，不放肆与大梦不醒，就往浮云交织。100问天条，哎呦！啊！难道是昨天我糊涂了？糊涂当中抽完的？还是又是那位仗义的田螺姑娘出手相助了？应渊这个小人，都承认小人了，还干这么无聊的事情，没意思。严旦今时不同往日，一日更比一日厉害，我看了都替他开心。严旦没进衍虚天宫之前啊，不知道是谁说他只有靠别人的命呢。谁能想严旦后来者居上，日后恐怕芷溪得靠着严旦了。芷溪啊，就是个绣花指头，严旦才是双生莲中的强者。这些话是谁和你们说的？此次肃清仙界，衍虚天宫仙士严旦扮作妙法阁副掌事，除奸除魔有功。天机阁外为保仙界机要，助清离帝君应渊，剿灭魔族乱党，忠勇可嘉。吾特赐灵书笔一支，可为仙官仙士表率。原来整个天宫都已知晓我的无能了。芷溪，我们不是那个意思。看来你的妹妹拿你的无能邀功去了。你堂堂一个副掌事，居然要靠一个仙士来救。你妹妹在帝尊面前邀功请赏，与自己的跟班编排你的无能，你还真是不辜负我的期望，把我妙法阁的脸都丢尽。知道你怨恨不甘，可这羞辱你的告示是帝尊亲手所书，你任意揭露，可还把天条戒律放在眼中吗？芷溪知错，知错，那就捧着它，贵族3个时辰，让那些路过的仙士都来你身旁看看，你的好妹妹对你有多好。芷溪仙官，那些混账话都是平日里开玩笑说的，您千万别往心里去。严丹平日里和你们说我是弱者，是无能之辈，拿这种话开玩笑，是吗？不是的，我们不知道，我们什么也没说过。走走走走。
严旦平日里最在意这个姐姐，要是她知道我们说错了话，闹了这一出，那我们的戏就没法拍了。过几日瑶池盛宴，一切顺心顺意，芷溪自然就释怀了。你可别再多说话了啊！好。原来我对你的种种，在你看来不过是玩笑罢了。我说你这个小乌龟啊，是我辛辛苦苦的带你脱离了苦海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对吧？你现在已经是一只大龟了，你能不能稍微的体谅一下你的恩公，不要乱跑了，好不好？你干嘛？你怎么了？你是不是体内燥热？要不然我给你扎几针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是一个汉旦，我听不懂你的龟言龟语。哎，算了算了，我还是让黑土来治你。你们这些水族小弟都一个德行，明明该你们哄我，每次都让我去哄你们。算了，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。于墨，于墨。你果然在这儿，说好了一起吃夜宵。你喝什么呢？你居然在喝酒！你才多大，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开始学喝酒啦？这个东西虽然不好喝，可喝多了会使人快乐。快乐什么快乐？别喝了！你睁开眼睛看看，你看看我是谁？你知道吗？我不愿让仙界的人想起他们，但是我又想让他们想起他们。他们为了仙界，为了盟约，不惜牺牲一切，甚至牺牲掉自己的命。可是到头来又换来什么呢？我甚至从来就没有见过我的父亲，以后也再也见不到了。孙后，按照战前所约定，神族、仙族的援军早在3日前就该带着粮食与补给赶到。可如今，我等仙力虽不可与舍身取义的冉青元尊并论，但也绝非胆小鼠辈。我已与封毅修书，血战至死，亦不足取。孩子会知道，爹娘为他创造了一个幸福、安稳的世界。可我担心的是，同盟军中有人故意存心消耗我们九七族的实力。若世上没有九七族，便少了一族跟他们争功邀赏。战局凶险，须得全神贯注。我实在无暇考虑这些狡诈谋私之人的想法。为防不测，我已派人传话于北冥仙君，请求他带着孩子暂且离开战场。尊后，你伤得实在过重，不宜出战呢。无妨。仙君，战事危急，恳求您照顾好我的孩儿，儿臣必定铭恩于心，永世不忘。什么？全族皆灭？
那九旗族的龙尊和尊后都没能救下来吗？修罗族强悍，援军扑了个空，待赶到之时，只剩下尸体了。九旗一族何等骁勇善战，怎么可能会全军覆没呢？我知你一向与九旗族交好，还请节哀。仙君一直告诉我，只有忘记才能活下去，但是他却没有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忘记啊？你是？你居然是九旗！你居然是那条被我喂了800年的小黑鱼！于墨，你放心吧，既然我能把你养大，以后我也会尽心尽力的负责到底的。虽然天上确实很无聊又很严肃，但是也有很多温暖和快乐在。从此以后，你不仅有北冥仙君，还有我陪着你，你不再是孤单一个人了。影渊，赶快住手！你这样下去会耗尽仙力，神形俱灭的。帝尊，我身负罪孽，更亏欠您的养育之恩，愿一命偿还，请帝尊成全。气贯周身，汇集于胸，心无挂碍，神贯于灵。修齐天机，再塑昆仑。影渊，速速屏息收力。影渊，影渊。现些邪灵入体，那将是毁天灭地之祸呀！影渊，你的血脉对于6界来说，是福还是劫？你醒了。姐姐，你恶根未尽，险些入魔，一旦仙力亏损，便压制不住魔性。帝尊，我想再试一次。若是仙力耗尽，堕入魔道，恳请帝尊赐我一死，不必息容。影渊，你不明白，
一旦你入魔，于6界而言，其灾祸不亚于整个魔界倾巢来袭。为何？帝尊，不知为何，每次徘徊在入魔边缘时，总会乱梦不断，梦里总会出现一些未曾经历过的画面，仿佛是在上古时。住口！倘若有朝一日6界不再有隐患，你恶根尽除，吾会将答案告诉你的。应渊，吾已将元神注入你仙灵之中，你要摒除杂念，不可有私。如若不然，你就是千古罪人。是。然且，你已化为风雨流云，望着这世间。放心吧，昔年之祸，吾必不会令其重演。你说你啊，我本来想帮助你修出仙身，可是后来我看到你这个样子，小小的一只，呆头呆脑的。你说你这样要到了凡间，万一掉到了菜市场，可就不止翻身这么简单的事儿了。况且你我也没有什么信物，到了凡间，我怎么跟你相认啊？他是应渊宫里的，以他为质，抓住他！是。且慢！这位魔族小哥，你看是不是有误会啊？我跟那应渊君根本就不熟，你拿我当人质也没什么用嘛。而且我听闻，这个应渊君重新调整了仙界的兵法，若是你此刻强行攻入的话，怕是会掉入陷阱。仙界之北，可有埋伏？当然有，从此处到仙界之北，埋伏着数万天兵天将。这位魔族小哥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是寒月宫啊，还是碧螺殿？不如我带你去吧。破神刀。帝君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破神刀是朔华长老的法器，乃魔界至坚，可劈山破海。想不到此物就伤不了你。你是朔华的爱将拓风，必是受了重托而来。说吧，本君不杀手下败将。我魔族大计，待你死之日便知。他们对自己下了陨身咒，敢做如此牺牲，到底要用这破神刀图谋什么？别管图谋什么了，他们已经败了。你身上的伤，无妨。你怎么样？我没事儿。你刚刚明明可以用仙力抵挡，为何要以身救我？这个破神刀魔力太盛，可破仙法。本君只是不想看到你被劈成2半。这么说还算你有点良心。你要不要去天医馆看看？万一那刀上有毒可怎么办？过早。你先回延续天宫，魔族对仙神界公然宣战，
眼下大战，一触即发，分秒必争。本君去殿前听命。嗯。还晓得送伤药来，算你有点良心。原来你就是田螺姑娘。创世之战乃6界划分之源，非同小可。本君是怕你胡编乱造，牵连到偃虚天宫的清誉，这才批注一二。瑶池盛宴表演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来哦，我还给你署名了呢。哦。虽然给你署的名是田螺姑娘，记得哦。抱歉抱歉，我帮你包扎吧。本君自己来。没关系，我来吧。我说了，本君自己来。别跟我客气了。一定很疼吧？我看了你的成稿，颇有想法。若是能演出来，必是能荡气回肠。可惜本君也不一定能看到了。我最担心的发生了。方才南天门附近，你刚刚遇到的正是魔族的先锋队，邪神已经公然开始宣战，联合妖冥2界，意图推翻9重天。仙界使者陶子期已经被他们杀了，来祭旗。桓清刚刚来信提醒帝尊，妖魔冥3界已经备了100万雄兵，随时进攻。他正潜伏在魔界，随时等待接应。2个时辰之后，我便要率军出征。你是6级的第1战神，你肯定没问题的。刚刚外面那些魔兵魔将，被你一招就制服了。要不是因为你要保护我这个小仙士，谁能伤得了你呢？但愿如此吧。若是我能平安归来，我定会好好欣赏你这出《创世英雄传》。但是你要记住，本君走后，你不可懈怠。回来之后呢，我要好好检查你的修为，知道了吗？你不是爱自由吗？本君下凡之后就没人管着你了，到时候你就可以少吃一点苦，偷一点懒，活得更舒坦了，对吧？
那你有没有查到那些魔兵带着朔华长老的法旗上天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他们挟持你的时候，透露过所行的目的吗？我就记得他们要去仙界的北面，可是具体的位置我没有套出来。仙界北面，既无神器仙药，也并没有藏兵部署，甚至连仙兽法籍都没有。去做什么呢？破神刀也破不了结界。不说了，万一日后你……没有万一，你那么厉害，一定没问题的。本君当然要回来了。我说的万一，是你一定要记住，日后再遇到这样的危险，千万不要以身犯险。这把破神刀戾气极重，若是挨上一刀的话，那便会仙灵俱碎。记住了吗？本君守护六界本来就是责任，你只要保护好自己。还挺有自信的。上神领兵，必得凯旋。六界不惊，山河有名。仙界万圣，神界万圣。仙界万圣，神界万圣。仙界之北，乃天魔结界最薄弱之处。难道他们是想……你们先按原计划赶赴魔界，我有事情要去查验，稍后便至。众将士，出发！是。还好天兵天将征战去了，守卫松懈。这神庙一直以来由我们鲛人族守卫，如若私自带人潜入，可是要违反天条的。被发现了，自然违反天条。这深更半夜的，怎么可能有人看到？你要欺负就找流星骑去，这万一要闹出什么风波，我会被弄死的。哎，没关系，不会让你受牵连的。天塌下来，我和严旦顶着。走走走，走。四大帝君保佑，可千万别生什么乱子。哎，你真的是来许愿的？你不是说过吗？你已经跟流星许过愿望了，而且他帮你实现了呀。嘘，那个怎么能跟这儿比呢？这是众神众仙来祈福的地方，肯定更加格外灵验了。我的《创世英雄传》刚刚写完。瑶池盛宴数着日子马上就到了，我想请远古诸神保佑我们一举夺魁。真的？你果然在这里。你们无法撼动结界，便想砍断神庙基础。若此处崩裂的话，
不仅会加深结界的裂痕，仙界也会因为瑶池水倾覆，陷入混乱之中。结界薄弱，这便是天意助我魔族逆转乾坤。纵使你是帝君，也没办法阻挡这结界之力消失。若没了这结界，哪轮到你们这帮神仙做六界之主，天帝做这六界至尊？玄香，若你不服神仙两界的统治，本君今日愿与你一战，分出高下。何须动用3界之兵力，大动干戈，祸乱6界？这对你来说又有何意？你错了，我才不在乎什么胜负高低，我要的是乱了这6界，害了这苍生。天道不公，我便毁了这天道，重定万物秩序。应元君，你高高在上，可你曾想过，平和生而为魔，就要矮你们仙族一头；平和我等魔族，就要受你等管辖。平和他天帝就能做6界之主，而我只配为奴。从来就没有任何人视你们为奴。冉青的结界，万年压在我魔族人头上，强制把我们隔绝在此死地。仙族使节成日下界窥探，你们仙族始终对我们魔族打压防备。我若不反，早晚为人鱼肉。万年前，若无帝尊平息创世之战，你们魔族早就灭绝。这些年，你们不断扩张自己的领地，偷取仙界法宝。为了不引起祸端，帝尊从来就没有惩戒。仙神两界，对你们来说只有恩义，并没有亏欠。我魔族宁愿不要这恩义，自己争出一片天地。原来你是以族人的福祉为借口，成全你自己的野心。到头来，这些族人都会成为你野心的陪葬。随你怎么说。此战谁胜谁败，我们战场见。你疯了！这郡主何等高大，你用真身连接救符，这和螳臂当车有何区别？亲自打回原形，重则元神俱灭。云墨，他疯你也跟着疯，他好歹是个4叶汉丹，那又怎么样？而你只是个小黑鱼啊，朋友！投之以木桃，报之以琼瑶。我说过，我要与颜淡一起。天塌下来了，也我和他扛着。就算死，我要陪着他一起死。不愧是我朋友，好样的！好，死都不怕了，连药壳一起扛。还有小安静！先修天机。不行，上古修炼之法与今日完全不同，死记硬背，难得精髓。快，倒转运功！先在玄藏，再修天机。去！
去！你下界潜伏多日，想与应元里应外合，击溃我魔族大军。我们不是不知，而是要留你这鱼饵，这今日瓮中捉鳖。你与四大帝君向来竹爱分透，同气连枝，怎么如今他们连来为你收尸都不敢？玄香，5万天兵已经剿灭了魔都屯兵，你后方无援，认输吧。献我血肉，奉为神享，就此通天之力，逆转乾坤本源。
你的眼睛。我没事。是我冲动了，没想到这九尾蛇，在万魔之眼的加持下，毒性会这么强。一旦接触，必定会渗入肺腑，必须立刻送往天云馆疗伤。不可，我是统帅。如今帝旨遗失，玄香在逃，我怎么能走？可是，你怎么样？我没事。出恶勿近，你们快追！我军已攻破敌方后阵，玄香狼狈逃窜，此战我们已经赢了。如今你伤势要紧，拖延不得。是啊，应渊，我会派人立刻送你回天庭的。别废话了，战事要紧，快追去！去啊！帝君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这回给我带来什么好吃的？你来偃虚天宫当差也有段时日了，如今又在战事，怎么还如此好吃懒做，不思进取？止息副长是此次前来，是因仙魔之战急需法器疗伤。你平日时常跟随在帝君身侧，应该熟悉法器的存放，便由你来指引吧。嗯，好的。算了，知道你贵人多忘事，虽然你没有给我准备吃的，
我给你准备惊喜了呢。你好久都没来看我，这份惊喜都要蒙尘了。我是你姐姐，也是妙法阁的副掌事。我想要什么东西，会凭自己的能力拿到。一炷香之后，伤兵就要送到天医馆了，快些把正事办了吧。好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是这么性命攸关的事情。那我现在带你去寻法器，走。还差赤云鼎和缠金断。这2个法器我平日连面都没有见过，番规君也从未提起过。姐，你确定是在延续天宫吗？妙法阁登记造册从未有误，是你自己办事怠慢，不熟悉宫中的物件。失去了一半根茎，果然元气大损，修为丧失近半，这气力也减损不少。还是我姐厉害。你这样毛手毛脚，得多摔个几次才懂得小心。先玄苍，后天机，是不是按照我上次跟你说的回去练习了？威力是不是大增？还不夸夸我？小寒经这种高阶仙法，我是因妙法阁职务所需才去学习的。你是负责打扫的仙士，宫中的物品摆件都搞不清楚，反而去钻研这些，也太本末倒置了。没有了，我只是在抄那个仙法的时候，我觉得里面有刊物。帝君让你去抄录典籍，不是让你去偷学的。仙界上下有序，理应各司其职，否则便是僭越。创世之战中，帝尊为救活上古彝族血鹰，以新月刃剜肉喂鹰，血鹰一族得以保存，而帝尊却留下了永不愈合的剜月形伤痕。他们的所作所为，你能做到吗？大战之中，你能活得如此安逸，是因为有上神以自己的血肉守护着仙界的和平。开战以来，我向战场上输送法器和丹药，未有一刻停歇过。而你还像往常一样好吃懒做，连自己的分内之事都做不好。我其实没有偷懒，只是那些法器经久不用，我实在是不熟悉。你不需要和我说这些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自己该做什么心里清楚。我要带着这些法器回天医馆复命了。姐，颜淡也真是聪明伶俐，上次从那儿借的典籍，我怎么都学不会，可是他一学就会。颜淡啊，那当然啦，颜淡比他那个姐姐芷溪强多了。你们少在这议论是非，他是他，我是我，不需要比较。怎么样，胜了吗？那你们为何这副神情？因为这场胜利代价太大了。创世之战以来，上仙上神之列，从未有过如此惨重的折损。那应元帝君呢？
岂不是出征的上神，除了应元君外，无一生还，连祭都星君也不幸阵亡啊！不仅如此，连4大神器都在决战之时陨落，死去的天兵天将，足有8万人之多。天兵送应元君回来时，还说战事一切顺利，怎么会这样？帝君，帝君！ 3大帝君呐，魂琴他们在哪儿？帝君，战事已经结束了，至少结果是好的呀。您现在唯一要做的就是保全您自己的身体。您一旦伤心动气的话，这毒性必会扩散的越来越快啊！回答我的问题，我离开之前，魔界已经被剿灭，为什么还有那么多的伤亡？还是说你们在误传战况？有毒攻心，帝君怕是要入邪了。回答我的问题，说！战况已经传遍仙界，帝尊也已经下了明示。 据说是邪神玄香，这4大帝君和基督星君不备，将大军引入了魔像之中。燕儿，帝君，我不该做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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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帝君，你不能再伤心动气了！别碰我！帝君秘发了，快去禀报帝尊！仙魔之战，死伤惨重。昔日枕兵卧马，同生共死，今唯我独活，苟且偷生。应元承蒙厚恩，统领此战，竟一叶障目，使战局混沌。岂有面目再行走于9重天之上？毒发入骨，此乃天惩，何该承受？ 绝无因我残躯祸害仙界之理，今自远离，回馈无敌。唯愿帝尊安乐，勿恤，勿念，应元。这火毒，当真无解吗？南域，quân门拼尽全力，也只能让帝君减少痛苦，延缓时日。只是帝君哀痛过甚，不愿医治。应元的性子。 向来坚决，如今悲愤自责，如果强行把他带回，恐怕他会自戕谢罪。可是毕竟胜了，诛仙面前也应有个说法。如若应元帝君身中火毒之事传出去，只怕各界又生异动。遥知盛宴将至，妖魔冥3界损伤惨重，还需帝尊重拟6界秩序。 应元君伤势已愈，只因太过苛责己身，下界云游，尽兴变反。明白。至于这6界嘛，如今9重天除了吾与应元之外，上神皆已陨灭，神界如同虚设。从今日起，神界与仙界。 合称为天界，冥界已在战中夷为平地，不复存在。魔界数次冒犯天威，
此次更是掀起兵乱，谋反忤逆，一律打入叶望川生死场中，永世不得离开。妖族地界、魔界摄战领地，皆划至凡间，统称为凡界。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这是天医馆不让我们去探伤，河宫仙士心里忧急，只能将这仙灵挂上，寄托祝福。帝君若是能听到延续天宫传来的铃声，便知我们的心意。颜丹，你也挂一个吧。帝君到底是受了什么伤？他什么时候才能回来？天医说，帝君伤势关乎三界安宁，除了帝尊，其他人无权知晓。可我们不是其他人，我们受他照拂，与他朝夕相处，同喜共悲。如今他在天医馆，难道我们去上个药、去递个茶的资格都没有吗？若毒发入骨，神之界恶，与妖魔又有何异？三界于我，同入掌中之物，如今就连一丧命之处都难以寻觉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青子落晚香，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。应元君，颜丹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帝君小人，你快点回来吧。等你回来以后，我去找你拍把片，到时候我故意输给你，让你开心，好不好？还有你的披风我还没有还呢，我写的信马上就要开演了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一定会回来看的。你是帝君，你不能食言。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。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一生我下春与秋。颜丹，对不起，今日若与你相认回宫，来日命丧了，你更要伤心。日后世上再无亲历帝君应援，无人能护你了。暗淡再开人厮守。我是延续天宫的仙士颜丹，我知道
帝尊已经下旨，不允许天一泄露帝君的半点伤情。可我愿意入天一馆，在帝君身边侍疾。麻烦您传达一声，帝君知道以后肯定会答应的。侍疾治伤，是我天一馆各医官的职责，何须假借你手？回吧，若有消息，帝尊自会下旨告知。帝君回天以后，我们既见不到他，也不知道他的伤势如何。偃虚天宫、和宫仙士心急如焚，哪怕今日抗旨不遵，我也要见他一面。你来晚了，印渊帝君刚辞别了帝尊，下界散心去了。如今各宫的仙君也已陆续回宫，没空搭理你。什么意思？你把话说明白啊！仙君，北冥仙君也回来了，他也在战场，一定知道印渊君的伤势。严丹，你愣着干嘛呀？快去请天一！好，不必了。随军天一早已做了论断，就算是勉力开出药方，只能使他的痛苦更加久而已。仙君不是驾驭先手，只是在后方指挥吗？他怎么会伤成这样？他们中了魔军的埋伏，本帅赶到之时，仙君早已没了仙灵，受了魔界的噬魂剑，剑力入骨，神魂皆失，周身就像有无数毒虫跳动般的痛苦，估计活不了了。仙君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？尽管说吧。给我一个解脱！杀了我吧！一定还有办法的，仙君不会就这么死。对，仙君不会就这么死的，一定还有办法，一定还有办法的。回魂丹，回魂丹，回魂丹！师傅，仙君，把这个吃完就不会疼了。来，杀了我！快杀了我！杀了我！雨墨，师傅，杀了我！杀了我！快杀了我！师傅，杀了我！杀了我！有生之年看到小黑鱼化人，叫我一声师傅。这个愿望许的不划算吧？明明随时都可以实现啊！你疯了，雨墨！你干嘛？林丹，既然已经没有办法，我们改变不了结局，我舍不得让师傅这么痛苦。可是如果仙君抱恨而终的话，你会痛苦一辈子的。我刚刚修炼成人形，以我的灵力，我无法救他。我有办法，哪怕只有1刻的时间，我也可以让你们相认。严丹，是我是严丹仙君，是我。雨墨，快呀，快点！你是师傅，师傅，
我已经修炼成人身了，但是我还是来迟了一步。我现在有名字了，我叫于墨。师父，你是9期。为师4255寒。贤君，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，贤君，师父，师父。师父，我会如您所愿，好好的活下去。就让我这片龙里永远陪着你。贤君。贤君。龟小弟，别着急，于墨现在还没有来呢，再等等。是谁啊？竟敢夜闯偃虚天宫！你是谁啊？你找谁啊？小仙平时本本分分的，扶贫救济，从来没有干过害人之事。你是不是找错人了？没错，找的就是你。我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你咒我。平日待你不薄，没想到你竟然这样没心没肺。现在，我就要你偿命！你是哪个宫的仙士？怎么从上面掉下来了？此处可是藏宝阁，要不是李香已被禁术抬走，把守的天兵也撤了，我就要怀疑你蓄意偷窃法器了。快走！不，天兵大哥，误会了。我不过是一个小的仙士而已。你们今晚有没有见到其他人啊？
有一个人，就是头发这样，一个男的，有没有？什么人？难道你还约了人合伙抢劫不成？没有。要不我带你到天牢里找找？不用了，我走就是了，不耽误你们之夜了。这个雨墨怎么又失约了？那神庙真的有这么灵吗？难道真的是我害了应渊君？龟小弟，龙王的赏赐已抬走了，但是你放心吧，我会再想办法救你出去的。仙魔大战都结束了，难道还要细作？别过来！此乃禁地，速速离去，不得将今日所见传出。帝君，小仙乃是藏法阁的小仙士，今日不是有意闯来，有意叨扰。您放心，我的口风绝对严密，不会将此事传出去的。神树危险，我先将帝君您救下来再说。不用了，我只不过是一个罪人。我不再是帝君，仙魔之战，罪责在我。如今，我已经中了无妄之祸，无药可解。我愿自负于此，你不必浪费口舌。你怎么会如此想呢？您为天界做的贡献，大家都感恩在心。刚刚在瑶池盛宴上，帝尊还夸您大义呢。你去了瑶池盛宴？那你可看到《创世英雄传》这出戏了吗？先前听闻，有一个大胆的小仙士，想重演创世旧事，只为向帝尊求一份恩典。如今，他演得如何？可曾实现心愿？
演出非常成功，得到了满堂的华彩，各路仙君都非常的赞赏。若是应元君到场的话，也一定会很喜欢的。好，实现了心愿便好。本君，我现在这副模样，不过是徒惹伤感，如此也再无遗憾。你走吧。小仙自知叨扰了应元君休息，自该弥补。看样子应元君应该是很喜欢那出戏，也十分的好奇。小仙记忆力特别好，那就让我为您说上一段吧。这出戏可热闹了，应元君听完，心中的郁结亦可消除一二。若你想换得心安，自便就好。哎，陆明，你可算来了！快告诉我盛宴上发生了什么！我第一次见到颜黛这么失落。颜黛呢？她还完书便走了，我问她也没说。她跟我约好了一起去放仙龟，没想到我等她许久却不见她。还来得及，我再去找找看。还好，还不算晚。应元君，这一幕已经演完了，我开始给您演下一幕。应元帝君。他们便是为六界创造新世界的英雄。这些英雄不在乎是否被铭记，因为他们，这个新世界便是他们树立的丰碑，而凡间的甘霖，便是上古诸神对这些英雄的悼念和感恩。你奚伟倡导的北冥仙君，是否也已陨世？仙魔大战遭遇了魔族的突袭，仙灵尽散，在瑶池盛宴前已经故去了。所以他才加了这场戏。你走吧，日后不要再过来捣乱。今日谢谢你的好意。应元君，我刚才演的那么卖力，您听完以后难道就没有什么感想吗？罪人之间，不足挂齿。既然您不想说，小仙斗胆想评论几句。在小仙的眼中，战争十分的残酷，是胜是负，并非一人一族的罪过。应元君创世，难道您就这么不怀念您亲手开辟的新世界吗？一点眷恋都没有吗？小仙斗胆，请应元君解了这神树的绑缚，早日回宫安抚大家。不用了。不要！你知不知道什么是无妄之火？火毒一旦发作，便会无法控制的伤人。你放我离树，不仅救不了我，还会伤了你自己。荼毒三界，你还不快走！怎么可能呢？你是堂堂的帝君，天医馆里有那么多医术高超的天医，一定会治好你的。我已经不再是帝君了，不要再叫我的名字。走！快走！我一定会想到办法，
我一定会想到办法的。上啊！同僚皆死，会以罪无可赦。助我了此残生吧。无妄之火，剧毒之手，种之非死即入魔，无解。他的伤，竟然真的会死。我最近又新得了一副未解棋局，帝君快来看看，能否破解啊？应渊，此番大战由你亲自领兵，仙界必定凯旋而归，我也放心去了。保重。再等等，很快我们就可以相聚。应元君，你醒醒！应元君，应元君，应元君，不是让你不要再来了吗？我是想不来的，可是我昨天晚上做了个噩梦，梦到你变成鬼来索我的命了。我在想，如果不来此处解决这件事情，估计下半辈子都要做噩梦了。三界没有鬼，你不要再次胡言乱语。你没有见过鬼，难道就真的没有鬼吗？万一你以后变成鬼了，那我倒是找谁去啊？你是不是做到什么好梦了？梦到你自己心爱的女子？你在这里胡说八道什么？你这是天善殿刚刚做的桂花糕，很好吃的。这仙士身上为何会有汉丹清香？它难道是银丹？怎么了？你觉得不好吃啊？唉，看来天善殿的厨子该换一换了。口气语态，既是他的样子，回银堂不会认错。可我如今轻装，绝不能问，也不能留他。你到底要怎样才能离开？再这么胡搅蛮缠的话，我要是变成厉鬼，第一个找你去索命。你刚刚不是说三界之内没有鬼吗？鬼神之说只是无稽之谈，但是皆因心病而起。我现在看你这样郁郁寡欢的，我实在是放心不下。不如这样，我拿个枕头过来，
在地崖陪伴你，这样我心安一些，估计也就不会做噩梦了。当真和以往一般无赖，我随时可能毒发，如何护得住你？你若真是担心的话，那我便赏赐你个物件，把手伸出来。这是我私创的不离锁，入尘为开，破空为闭，如此你便安心了。我知道，你给我这镯子呢，是怕你火毒万一发作的话会伤到我，让我阻止你靠近我是吧？可是镯子可以防得住人，可防不住鬼哦。你这小仙怎可这般无赖？当真以为我不敢对你动手吗？放心吧，伤不到我的。我带了匕首护身，只要你敢靠近的话，我就哼。反正我这个人，我已经下定决心了。我一定要照顾你，让我变得心安。就算你是邪神玄香，我也不怕。玄香，云元君，云元君，云元君。我该怎么救你？我该如何救你？可错过，可养灰，化作有情人的悲。天医馆真的是财大气粗啊！100年的灵虫，1000年的玄冰，还有盆儿一样大的灵芝，不如多拿去给银元君试试，能延缓点毒性也好。元旦，你看，这个应该就是天庭赐予东海的药坛吧？太好了。龟小弟，你的愿望就要达成了，等到了凡间，就不会有人乱翻你了。今日我们救了你一命，你要记得我们。嗯，我会想你的。来，医书上白纸黑字写着：“无妄之火，唯有4叶撼弹之心可治。”为何非要去寻别的法子？如今瑶池里的莲花都被摘光了，花粉也磨了几大缸，还不是毫无作用？取心救人之法凶险无比，剜心者痛不欲生，心力大减。一个疏漏就会元神俱毁，白白折损仙命。帝君慈悲，早前便执意拒绝了此法，但现在是真的束手无策了。
四叶撼蛋之心，我的心能救他。你用绝尘术把我给隔绝了，但声音隔绝不了呀。尹元君，你把自己关在地下这么久，是不是许久没有听到外界的事情了？要不要我给你讲讲？你想听军事啊、政事啊，还是八卦？我知道，定是八卦是不是？巧了不是？正好有个新鲜的。前几日有一对偷偷相恋的仙官被人发现了，他们为了不再分离，就双双跳下了吴桥。哎，你说这天龟啊，真够迂腐，活活的害死了一对相恋的人。擅自跳桥者，乃天条重罪。跳桥者，堕出三界，心灵尽毁。虽说并非必死无疑，可幸存者也难免无力为心，只能忘记前尘，化为凡人，历经人世之苦。这么说，就算不死也会掉层皮啊！像我这样灵力低微的小仙士，若是跳下去，肯定就灰飞烟灭了。休要胡说！你若遵守天界律法，断情绝爱，就不会有那一日。要我说，你们上神怎么一个个这么古板，还怎么带领九重天进步啊？这是什么？不是吧？我不过调侃你几句嘛，你编出这些吓我干嘛？干嘛呀？别追我！这是修罗王陵。创世之战后，他们已经在这里封印了1万年。你到底对他们做了什么？解开了你！我只是想挖个地道给你送药，没想到这封印这么脆弱。又来！何人如此倒霉？可知我刃魂剑重见天光之日，便是他命丧黄泉之时。修罗族尊主玄烨为害6级，已被诛杀。你为他佩剑剑灵封印于此地，已有屠戮之罪，你休得造次。刃魂只认宿主，从不低头，除非剑断魂亡。你有重伤，估计打不过他，我去叫天兵天将来帮我们。
元君，你怎么了，应元君？紫血，你这是……你竟然是我修罗族的后人！你为何在天界藏匿，和众仙同流合污，危害我族？你可对得起你体内修罗族的血脉？应元不是天生仙胎，修习成为天界帝君的吗？怎么会是修罗族人？修罗族涂炭生灵，罪无可赦，务必除恶务本，以慰苍生。此女知晓了你的修罗身份，你还要护她性命？修罗血脉本就是我的罪孽，我绝不会因此牵累旁人。你都这般模样了，还这么倔强？你身负创世之战，殒灭了万千性命，满腹戾气，应当就此服罪。天地一变，正邪轮转，我倒是长眠够了。镇魂剑灵，今日脱离旧宗，易主归顺。应元君，你没事吧？我无妨。我本就是将死之人，正好和此剑一同远逝，这世间就再无修罗族之患。刚才那剑灵说，你是创世之战所灭的修罗族后人，这是真的吗？你知道自己的身份吗？这不是你该问的事。没想到身为帝君，也有这样悲惨的过往。他定是自责身世，所以才如此克己复礼。这神树怎么了？怎么掉了这么多叶子啊？5日之内，神树必将枯死，此地不宜久留。你快走！我怎么可能丢下你一个人走呢？走！应元君，糟糕，又毒发了。定是刚刚救我的时候损耗了太多的仙力，好烫啊！还好我在天医馆找到了这些千年玄饼，也不知道管不管用。从前在延续天宫，我盼着你有朝一日仙力尽失，让我好好捉弄一番。如今真的如愿，我却并不开心。如果可以，我宁愿回到从前，你还是那个神通广大、日日欺负我的小人帝君。糟了，怎么结冰了？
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最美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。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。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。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一生我下穿越桥，山海无路万行中。惊觉相思不露，原来只因已入骨。折字戏里写的情不知所起，原来就是这种感觉。你曾说，若有一日我犯了情戒，你绝不容情。如今一语成谶，若你知晓我心，真的会为了天条杀了我吗？应元君，你醒了？哎，别动别动，快躺下，躺下。你做了什么？这些是热水袋，给你暖身用的。你刚刚冰浴伤身，若是不拿这些热水袋好好的捂捂身子，等寒气逼到了你的身子里，你就没有办法痊愈了。那时候走都走不了，就变成瘸子了。胡闹！啊，小心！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不就瘸了？让你不老实。你的伤势还未痊愈，不要再这样多动多闹的。若是你真的觉得很无聊，我们不如给这屋子取个名吧。早就听说应元君你文采斐然，恰好小仙平日酷爱诗文，不如我们比试一下。应元君应战。既然你现在想不出来的话，哎，算了算了，那我先来写。这字迹，哼！我果然没有认错，真的是你。我想到了，就叫诞神殿好不好？这个寓意呢，象征着以后在此居住的人都可以晋升上仙。这回该你了。九重天上，只有你胆大妄为，有如此性情。你怎么了，应元君？
你没事吧？你为何有伤？我没什么，我昨天晚膳的时候，不小心把自己的嘴唇咬破。我晕厥前，他曾要渡我邯郸真境，这伤莫不是我所致？将死之人，纵是知晓你是谁，也毫无意义。我不能再伤了你。你今天怎么这么好心要给我疗伤啊？之前与刃魂剑灵相斗，把你的簪子弄断了，就当是赔偿了。这是陈花簪，万年灵木所化，有治愈疗伤的效果。把头伸过来。你带上它，日后受伤便可痊愈。我们才相识几日，你又是送我镯子，又是送我簪子的，莫不是你不会喜欢上我了吧？啊，去哪儿啊？屋子的名字还没取好呢。身受忌讳，跌压荒颓，况如前景，不愿苟活。你最后用了谁起的名字？我在两个名字当中各取了一字，结合了一下。哪两个字？你还是不要知道比较好。林元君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往后，苍生安宁你来守护，你的安康我来守护。一心向死之人，纵览美好之物，或可对尘世重新生出热望。都说邯郸之花沁人心脾，可御万物，既能闻到花香，又可以压制毒性，他应该会喜欢吧。
低压环境幽暗阴冷，不适宜草木系神仙修行。他常待于此，定有损耗。我终要身心俱灭，未能给你留下这一片寸光。应元君，你说真是奇怪了，这地崖一夜之间长出个莲池，而且里面开满了莲花。这屋子刚才还阴暗呢，现在一下阳光普照，真是一个好兆头。地崖阴气太重，植被不盛，怎会开出莲花？是真的，我不信我带你去闻。来，这边，走吧。慢点儿。这幽香可真好闻啊，比起瑶池的莲花也毫不逊色，甚至更妙呢。应元君，你看啊，这荒芜的地崖当中都可以生出这么好的莲花，你也要更加有信心啊。香气熏人，惹人心乱。那我带你回屋吧。屋里闷，出来透透气罢了。死鸭子嘴硬，明明心里很受用嘛。来这边看看。前面这一片就是莲池了。应元君，这地崖早晚都会草木繁盛，生机盎然的。这么美的景色，若是你能够看到、感受得到，你一定会充满生机的。我看不见这景致，别再浪费你的口舌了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能让你看到。虽然你看不到，但是你可以感觉，靠触摸去感受。想象前面是莲池，池子里面开满了莲花，左边是粉色的莲花，右边是金色的莲花。在这些角落里面，还有一些羞羞答答的小家伙不肯出来见人。就像你的眼睛虽然看不到，但依然可以看到我一样。心已慕君，唯愿相守。应元君，你看到花了吗？待岁之时，将死之人，我一无自有，怎能给你希望？没有，我的五感已退失，看不见你所画的是何物，不必再浪费时间了。慢点儿。到了。神兽不日便有枯竭，来此地做什么？这不还没枯吗？而且我给你做了个秋千，让你玩玩。来。你要是只是拉我出来寻开心的话，那我便回去了。啊，你这个人
活了千百万年岁，可曾有一刻是真正开心过的吗？不要再做帝君了，就做一个同志小儿吧。青丝缠入知己，任你是在那些不堪雨季，流水东去，一往唏嘘，看温柔无助般可惜，还不自禁的一并交出去。怪时光风逝，红尘沙砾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情之所寄，只怕眼角泪滴，一次溶掉你背影。我的知情，我的誓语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迁徙。美在沉香人静，尘埃落地，人有期许。听闻良辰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。风凉本性，冰生一地，不妨似雨大梦不息。就往浮云皱皱细细。沈月之，沈月君，沈月君，你不会死的，你一定不会死的，我会救你，我一定能想办法救你的，我。此生有过茅屋相守的时日，我依然无憾。你又在做什么？我最近在神庙为应元君祈福。他们说，有受助人的发丝会更加的灵验。发丝用处多多的，凡界有一个传说，如果两个相爱的人把自己的发丝互结，便可以缘定三生。我不信这些歪门邪说。东西还来。哦。你焚的是什么？为何这几日火毒发作的次数减少了？就是普通的沉香而已。什么沉香？竟能压制火毒？为何我从未见过？我平日里喜欢研究这些，你平日里不关注，自然没我懂得多嘛。此物颇有禅机，因香而死，因死而成香。可见这世间没有绝对的生死。你看，连小小的沉香都会历经轮转，发出余香，何况你呢？应元君，你一定会度过劫难，浴火重生的。不必在我身上浪费更多的时间。即便能延缓毒性，无妄之火，它也无药可解。
若我说有药可解呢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在天医馆听到天医说，这世间有一物，名叫四叶菡萏。住口！谢幕之战，我未战死，已经是罪孽深重。其实众人各有其名，若要是拿我的解说去换活生生的人命的话，那么我宁可万死不复。你休要胡来，听到了没有？你怎么会如此生气？答应我！好，我答应你。那你不要动怒了，你不要动怒了。我没有动怒。应元君，不要跟来。还要生气？风灵咒一出，此时5日之内必将枯死。为何？是颜丹。应元君，这地崖早晚都会草木繁盛，生机盎然的。这么美的景色，若是你能够看到、感受得到，你一定会充满生机的。真是糊涂！这树枯死也就罢了，何必耗费仙力去维护？应元君，我的小伎俩终于被你发现了。虽然神术是假，但我祝愿是真。希望你康健安好，再不要有相死之念。颜丹，我该拿你怎么办？我又该怎么办？天庭守戒便是不容有情，你绝不可重蹈你母亲的覆辙。3位帝君都死了，我也站不动了。应渊，你在哪儿？小人帝君，为了我，活下去好吗？我不想你死。定是用莫诺仙魔大战了。应元君，我们已经赢了，别怕，别怕，我在呢，我们已经赢了，别怕了。